2025年爆火的中街新品雪糕终于被我买到了，大草莓的、大榴莲的，还有巧克力脆皮的和芝士巧克力的，还有这个可爱的糖心蛋。今天是小吴同学雪糕时间，准备开吃。先来口这个负196度鲜草莓口味雪泥，负196度鲜榴莲口味雪糕，巧滋味巧克力脆皮口味雪糕，巧有滋味芝士巧克力口味雪糕，好漂亮的纹路。今天晚上被夸爆了糖心蛋冰淇淋，哇！雪糕自由的一天，下期视频咱吃点啥？咱明天见，拜拜。